Hello，上一个礼拜我上传一个影片是分享系统频宽是不是越大越好。那我们今天来探讨一个更有趣的问题，是系统的相位余域是越大越好。因为我发现不少朋友误会这个意思，因为相位余域让系统呢它可以确保稳定，然后呢就会误解一个问题，那是不是我越大就越稳定？那不是越大越好吗？所以我们今天来探讨一个这个常常被误解的问题。那我们同样用布街响应来做一个简单的讨论。那我们可以看得到，在相位余域90度、70度、45度、42度的时候，可以看得到这个布街响应发生什么事。那同样的呢，我们在时间等于0的这个地方呢，0秒这个地方呢，我们加入一个布街响应，我们希望我们的系统呢，是呈现这个状态，就是一个方波的状态，这个方波状态。我在0秒的地方呢往上提，比如说我希望我提到1伏的地方比如这是一个例子而已那我们就可以看到我的相位余域在90度的地方呢，它是缓慢的上升，然后直到稳定。然后呢，在70度的这个地方，就紫色的呢，它是往上提变快了，但它还是很快就稳定了。那45度呢，刚好是处于临界。什么叫临界呢？它稍微有 overshoot 一点点，这个地方有一个超越我们的目标一点点高度，然后呢，它就超过之后就很快稳定，然后结束。在20度的时候呢，就比较严重了，它有 overshoot 也 undershoot， 所以可以看得到相位余域越小，就会发生一个问题。在20度的时候呢，它是会发生震荡的。45度其实在定义上它是一个临界。什么叫临界？它事实上有一点点超越我们的一个参考值，就是我们的目标一点点，但是它没有 undershoot， 所以它只是会超越一点点，然后稳定。所以我们一般来讲就把这个定位为不震荡的一个边界条件。比如说44度，那你可能在超越之后再下来的这个地方，就会一点点掉下来，然后再回到稳定。好，那我们今天探讨问题是什么？相位余域是不是越大越好？好，我们从这张图来看是越大越好吗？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把这个图再来做一个简单的清理。我们可以看得到，所以随着这个相位余域在这个相位余域从90度、70度、45度、20度的提升过程中，我们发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在相位余域变小的过程中这个相位余域在变小的过程中，我的上升时间，所谓上升时间就是到我们以这条线来看以到达这条线来看，90度的地方大概是这里70度大概是这里，那45度呢在左边这里，20度呢在更左边这里。我们就发现什么？当我相位余域在提升的过程中我的上升时间变成是缩短的就是缩短的。所以相位余域越大越好吗？你可以这么解释。当然在稳定度来说它是变好的，但是在什么时候情况变差呢？它的系统反应是变慢的，有点像你这个系统变成你的阻尼过大。所以我们常常解释相位余域是不是越大越好？基本上在最佳的情况下，应该是最大一步应该是超过70或75度这个已经是个边界了。再超过的并不是说系统变得不稳定或怎么样，它反而是系统的响应速度变慢了。那在最低的情况下呢，就是不能低于45度这是我们的一般的习惯设计。低不能低于45，高尽量不让它高过70或75度在这个之间就可以取得一个平衡。所以我们再从这张图来看。对，从这张图来看最佳的情况就是在这个我把它涂起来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一般在设计的时候最佳的一个设计范围，就45度跟70度之间这是一个最佳的状况。所以简单回答，它是越大越好，事实上不尽然。在合理的范围下尽量就是在这个范围内，那是最好的。因为再大你的系统就变慢了，那你频宽再加大也没有用，因为你的 phase margin 就是这么大，然后造成系统整个拖慢。那我们从这张图也可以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来看所以在 phase margin 再注意看的话，就这个地方就是我们 phase margin， 我们前几个影片都有介绍过嘛。我们在过这个0 dB 的这个地方或这个0地方，它对应下来距离180度的距离是几度多远，那就是它的 phase margin 了。那我们可能会有同学问那怎么是0 dB？在我们别的影片有介绍过这个0的度不是，刚刚口误了不是0 dB，这个0度
哎，不是180吗？哦，因为我们是负回收系统，我们是负的回收系统，所以负本身就是大180度的意思，所以这个零其实就是180度，要记得切记这一点。所以相位余裕呢，事实上我们就是想办法让这个地方设计出45度到75度之间是比较最佳的一个状态。那我想说，那这个设计上听起来好像也还好啊，好像不难，对不对？所以我们还再提醒一点，这个地方叫做 FN 奈奎斯特频率，它定义上是在这个频率下呢，无论如何你的相位都会掉到180度去，就在这个地方一定会变成180度。所以事实上在调你的相位余裕呢，事实上其实也不太可能调太大，尤其是做数位，你要大是很难的，因为数位的奈奎斯特频率还在除以2，以这个案子来讲，它可能会跑到这里来，那它会拉得更低，它把这个地方拉得更低，让你相位余裕掉得更大。所以我们今天只是单纯的去探讨相位余裕是越大越好，但事实上在真实设计的时候刚好是相反的问题，是做不大这个是大家可能在理解上可能比较很难去适应的，所以事实上是这样没错，真的是越大越好。关键并不是因为越大让系统变更好，而是在实物设计上变大是很困难的，因为我们后面有一个奈奎斯特频率会把我们这个相位把它往下拉，让你高不起来。高不起来的时候呢，就变成说会很多人误解因为我要越大越好，事实上不是越大越好，越大事实上系统是变慢的。你越大越好，原因只是因为你在设计的时候，你的 P 档频率其实也没想象中那么高，然后呢，奈奎斯特频率把它拉大所以这是2个问题就是奈奎斯特频率让你的相位变差，但并不是表示越大越好，越大越好呢，事实上是不应该超过一定范围的。那我们今天这个影片呢，主要就是这样子一个简单的分享，让大家可以理解相位余裕是越大越好。那大应该大到哪一个范围？那实际在操作上，为什么会有人误会越大越好呢？其实是受限于它的相位掉得太快了，所以它误解为越大越好。当然，它的这个2个事情呢是不同的那希望这样的一个简单影片可以让大家理解相位余裕这样的一个简单的概念。OK， 谢谢大家的观赏，谢谢。